大家好，我是嘉盛。今天我要做一个开箱的影片，就是开箱什么嘞？就是什么名啊？可以不用讲，你们看标题就知道了。所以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马上来开箱吧。就是开箱这个啦，就是开箱这个什么名啊？这个 Boya by VM01，就是这个，你们也可以买啦，可以。这个我不是订的，我是在那种就是卖那种电脑之类的东西啦。就是这一台 GoPro 啊，是叫 GoPro 啊，这个叫 Tinipad 4K Action Camera 这个。所以今天我们不是要开箱那个东西，我们要开箱的是这个，它价钱是169块马币。所以可以讲也是便宜了啦，其他的很贵，就是比如像那种 Rode 的那种麦啊，比较贵一点，然后我就买便宜的这样哦。所以我们就开，就是这样子，它有，就是这样子啦，它有这种是不重要的说明书，就是讲来讲去都是3岁小孩子读的那种。LOL。对，这种是更厉害的。有这个毛，我不懂什么鬼的啦，应该是他们俩好像是挡风了。比如你在沙滩这样啊，讲话这样很多那种美女走来走去啊，跑来跑去那种声音，所以你就可以听不到哦，应该是这样子讲啊。我听不懂啊，就乱讲吧。这个毛咯。可以装到没？喂，大佬，怎么装啊？这个要弄坏我的麦克啊，大佬。就是，对，这个好像是怎样就是这样子的，是这个样子，就是这里有这个洞样哦，还有这里有一个洞样哦，然后这个就插在电话。我现在用的电话是 vivo V7 啦，所以我不懂可不可以 support 到啦，这个东西应该是可以的啦。还有就是要放电芯的，这样子，就是这里哦，这里是 on off， 所以要带上去那个黑色的东西，才可以放这个东西的毛，所以就是这样子咯。就是它有送一个袋子，还有这个里面的那个叫什么sponge。还有 free 那个 sponge 这样的东西，软这样的，还有可以给你们放在你们的 tripod 的那个架。哎呀，我在带着，所以就拿不下来了。所以现在我先看先好，可不可以？电芯我已经是有了，所以。就是一个电芯就插进去了。
如果按上去的话就懂了，就这样子。所以现在我们就带上去，就是带上去啊，看声音有没有差别啦 ，OK。Hello， 我回来了，所以那个麦我是已经带上去了啦，所以看到吗？有看到吗？看不到，所以有没有我也没有讲话像比较大声了，还是一样的？等下我就 check 下啦，我剪片的时候看会不会有大声一点。所以Hello 回来了，所以你们是不是觉得这个声音比较大声了嘞？还有比较清楚一点，没有像之前这样啊，有回音啊，还是什么啦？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呢，你们可以留言在下面，然后我就会更进步一点哦。所以就这样子啊 ，OK。这个影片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就点个赞啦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话，就现在去订阅啦，不要等。记得那边有一个小小个红色的 subscribe， 记得跟他一把拍。有订阅我的话就现在去订阅啦 ，OK。如果你想分享这个影片去给你朋友看看这样啊，也可以的啦，我更喜欢这样子 ，OK。这个影片就到这里，我们在下个影片再见。记得要订阅我的 channel 咯 ，OK。